这场比赛的先发捕手 JP Arcibia，另外呢则是 Kelly Johnson，严控则是担任了第7棒。Varia 则是担任先发的游击手，第8棒的打者9棒是 Anthony Gomes。那经过前一场比赛洋基队获胜的洋基队，现在跟蓝鸟队今天打了12场比赛，7胜5败，勉强取得一个优势。所以今年洋基打蓝鸟实际上打得不是很顺畅。